OK 了 OK 了。准备发货。OK， 各位，来自剑锋的现场报道，终于是拿到了最新版的这个喷子，非常漂亮啊！拿在手里面一如既往的合适。首先，这个钛合金的手感就非常棒，对吧？之前的这些鱼骨和一些零配件已经得到了升级，这个是已经算是最终版了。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是以后的一个可以拓展的区域啊，我也是非常期待一些拓展件。然后这个地方拧一下啊。好，可以了。OK， 然后再看这个里面，现在是换成了磁吸件，可以更换很多样式啊。以后看第三方有没有做这个子弹的，然后这个地方还可以按压，很舒爽。当然还有这个地方。哇，已经是一个非常成熟、非常棒的一个把件了。OK， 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编号是打在哪里的哈。好，给它鱼骨取下来之后，哎，就是这边，这个是钛合金的279号啊。OK， 然后呢，还原也给大家展示一下。对，你先要把这个小扣子给它抵住，抵进去之后，哎，这样按压一下，哎，稍微就 OK 了。这个是锆合金，这个是锆合金版本。那不同于这个钛合金版本啊，锆合金这边是做了金色，也是黑金，是非常经典的，好吧？那这就是来自于剑锋现场的这个报道。